养你这么多年，替我嫁给穆家那个暴力、油腻又好色的少爷，这算你报恩了。不行，我不能嫁。锁好吗？别让他给跑了。是。别出声，不然我可不敢保证会做些什么。厉北寒受伤，跑不远，给我一个鞘。厉北寒，穆家的死对头。厉行警察，快点开门。说不定他能帮我。只要你答应帮我摆脱穆家婚礼，我去引开他们。我答应。啊！你谁啊？根本一个浑身是茧，说了不说报警就往健身房跑，现在又来一个，再不给我报警了。抱歉，走错房间了。你干嘛？再帮个忙，我一定会帮你摆脱穆家。好你个厉北寒，这就是你对待救命恩人的态度。醒了就赶紧收拾，穆少爷还在楼下等着你呢。厉北寒最好说到做到。有请新郎新娘交换戒指。等你正式成为穆家的人，我就不用再躲躲藏藏。厉北寒，你想干嘛？以穆少的身份怎么能娶一个女的？少爷，昨晚救你的那位小姐是被墨家大小姐替嫁给你，这是您要的酒店监控。QQ 李信卡。你敢骗我？跟我走。我还以为。你以为我不会来？戴上了我的戒指，你以后就是爷。站住！别跑！大少爷，夫人准备让您和墨家大小姐联姻。帮个忙，人走了。哥，大庭广众之下跟女的搂搂抱抱不太好吧？抱自己女朋友有什么不好？是吗？既然是女朋友，到时候的晚宴别忘了一宿。其实你不用。你帮我躲过了前男友的纠缠，我当然要报答你。有需要联系我。我果然没看见。来了，家里我查你。哎，我先来的，家里正在烧，我收家里。就他了，是。阻止他和墨家大小姐联姻，成交。大少爷没了墨家的帮主，继承人的位置就是二少爷您的了。怎么样？接下来让他爱上。不过你这么有手段，身边男人肯定不少。那你可要小心，别成为其中一个。有意。没事吧？大少爷好像上钩了。行了。瓶口歪了，我去一下洗手间。再给我点时间，医院那边的钱我会尽快缴纳的。原来他都是因为……你放心，人我会尽快搞定的。你不用再找我哥了，你的医药费我会帮你解决。鱼上钩了。为了这继承人的位子，我这弟弟还真是什么事都做。那不如我们就以猎物的身份出场，给他个惊喜。我哪辈能找到这么帅的男朋友啊？那是我表哥，那你帮我追他。我拒绝，支付宝到账五百元，这可是他最爱玩的游戏。待会儿，不愧是好姐妹。小苏，怎么就你一个人呀？抱歉，我来晚了。这是我闺蜜佳丽。你好。真不好意思，要不是半路被这个拦到，我也不会迟到。你也玩一念逍遥啊？对啊，这次和斗罗大陆联动了唐山皮肤，联动时装、修罗神器、瀚海无极照、活怒莲花全部免费送。你也在玩吗？那当然，最近他们澳洲年庆登陆签到就剩100连抽，手气好还能抽到不少资源呢。你不会我可以。哟哟，还没看到呢。哦，小苏，你也点击左下方领取福利，跟我们一起玩。这是我可玩不来。哥，哎。这么暧昧，该不会以后我要叫你嫂子了吧？不是我们，当然不是，毕竟微信还没加呢。拿下，只要你帮表哥追到佳丽，你最爱的一念逍遥，我带你玩。一言为定。
现在在我家门口呢，该不会是小三？你是不是误会什么了？啊？啊！疼疼疼！别让我再看到了。原来是这样，不好意思。真是个是非不分的大妈。大妈？你说谁大妈呢？佳丽，我出差还要几天呢，你帮我去散热区收下租吧。我可是个超级大帅哥。帅气。马上去。敢欺我爸妈？少子。你我是来帮闺蜜扣房租的，家里这么脏，我看这房子要加钱吧。哎，别，我马上去找扫。一看在家就不干活，他发几天也要扫扫的。哦，好，家里，我真的喜欢你，你就答应我吧。你谁啊？我不认识你。帮帮忙。我为什么要帮你？不管了。我有男朋友了，别再缠着我了。哼，干得不错。姐妹，只能帮你到这儿了。什么？抱歉。我帮了你两次，你是准备欠我人情债吗？你谁啊？怎么会在我家？查查，谁来了？哎，你怎么来了？这就是你新前女友魂里刚奔现的网恋女友啊，看着也不怎么样嘛。他是谁？我是哲哥哥的妹妹，在这借住几天，姐姐应该不会介意的吧？阴阳怪气啊！不如我们去吃饭吧。也不知道哲哥哥怎么会看上你这么个大妈。妹妹不会说话，就多玩玩《新倩女幽魂》联动的87版《红楼梦》，里面有不少黛玉式的怼人茶艺，还能高度体验宝黛之恋的经典桥段，和《红楼梦》场景还原。想跟我玩旅程，看谁比过。好想跟姐姐学化妆呀，就像我每天睡眠朝天，妆都不会化，穿最少的衣服，化最纯的妆。妹妹有没有闻到哪来的绿茶飘香？一看姐姐就整天在玩新倩女幽魂吧，这么啰嗦，不像我只会陪着哥哥。哥哥这么优秀，姐姐怎么还不满意？哪有，哥哥优秀也是姐姐才叫出来，妹妹就不必再跟费心了。哥哥你看他，妹妹是在下蛋，一天到晚看哥哥，我不叫父之过，妹妹绿茶我的。我要回家。戏还没唱完呢，妹妹倒成风了。来。我送你回家。